尿比重偏低是什么原因？如问医生特邀专家张强，陕西省中医医院外科主任医师。在化验尿常规的时候呢，大家会看到有一个指标是尿的比重，尿里边的一些它的无机盐的成分呀，或者有形成分呀降低了。那么尿比重降低的，简单来说，总体来说就是尿的这个稀释了，尿液排的量比较多，在稀释的状态下呢，尿的比重降低。这个呢，一般来说问题也不是太严重，但是有个别病人会出现是由于这个肾脏功能下降，会出现尿的比重降低。这个当然要根据这个患者的具体症状来进一步的检查啊，单纯尿比重降低不是特别严重的问题，要进一步的检查。有一种情况，有一个疾病叫尿崩症，尿崩症有一个垂体功能失调以后出现小便特别量多的情况下尿比重降低，那这个要经过检查确诊以后来对症治疗。